今天的主题。好，开始。Today。头发是蓬蓬盖，然后白色的鞋跟我的鞋差不多，袜子黄色，裤子是黑色，然后有一点就是有点松，然后白 T 恤。他今天带什么东西了吗？什么东西？他的裤脚网对吗？裤脚没网。工作人员他说你没网裤脚。这个时候快点，你戴了几双鞋？双眼呀，眼睛应该稍微有点大，眼睛是挺平的，眉毛有点浓。